抚顺的交通宾馆我已经来了2天了啊，一直没有真正的进来探险。因为前几天我发现里面有几个道士和尚一天到晚在里面，说白了在那擒拿阿飘，但是我觉得阿飘是无辜的，我不想擒拿他们。今天晚上我就抱着好奇的心态，拿着手电筒，凌晨12点进入到里面去，找到阿飘和他交个朋友，顺便问一问那些阿飘到底多少年了，到底他们多大岁数了，给他们提供点食品吃一吃。记得给大点点个关注，看大点敢不敢晚上进来。